鸡哥再来介绍这一个蛮大的，也是很难得的品相啊，应该是块木了，块木的有很大啊，欣赏一下。它有一个天形，就好像瓜鸟啊，放着就好像是瓜鸟。先大概看一下底下鸡哥在用细照。因为是几个长相很不好处理，如果画面有不是很理想，请包涵。也是很美的一件，也是初步整理而已，还没有细整理的啊。那我把它放起来，这样我把它放起来。它可以这样站立，你看，它的那部天雕就是这么美，你看，这是空的，就是安尼，很大，这个算大的了，看它的翻过身来，仰身仰着，就是这样。你看它肌肉力美，就这样。拆开了，就是这样。都不用架子了，它自己会站、会倒、会躺。房子够大的，客厅摆一个，酷了，真的酷毙了。